咳嗽竟能引发骨折，哪些骨头最易脆？最容易骨折一般这么几个部位，一个是手腕，还有就是什么，在胸腰段，在这个地方也容易骨折。是该绝对静养还是动静结合？专家为您重新解读伤筋动骨100天。我们主张什么？就是动静结合，从一开始就让它动，这种动一定是按我们叫做有规矩的动，要限制它不利的活动，鼓励它有利的活动。一套简单的健骨操，帮您练骨又练筋。两个腿分开，与肩同宽，是吧？手往上起，嚯，这样3点支撑啊，3点就对来起，自己起。老刘为您做一道糯米蒸排骨。本期将特邀北京望京医院骨伤综合科主任医师赵勇，跟您谈骨论筋。欢迎收看《饮食养生会》，我们今天依然给大家讲骨头，今天要谈骨论筋。谈一谈骨头，论一论里边那根筋。这里还真是完全同音啊！对啊，完全同音。让我们有请中国中医学院望京医院骨伤综合科主任医师赵勇老师，有请。赵勇，医学博士、博士生导师，中国中医科学院望京医院骨伤综合科主任医师，国家中医药管理局中医骨伤后备学科带头人，中西医结合脊柱委员会主任委员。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，著名主持人索尼，影视演员王梓彤。这个骨头，中西医都叫骨头，好像西医没有筋的说法啊。对，软组织、韧带，对，是吧？西医叫韧带，对，我们叫筋。中医讲筋骨相连，对，是吧？可是中医的筋很厉害，比如说易筋经，就专门是改变那个筋的。你要改变了，讲的是一种功法，对，是吧？练的是这个筋，是高手了。今天呢，我们给大家先看一个案例：小王在建筑工地上施工的时候，不小心从3楼掉下来了，哇！当时呢，脚跟出血，但2下肢还能活动。热心的工友呢，就背他往医院送。经检查为12胸椎及第1腰椎压缩骨折，并且截瘫。哇！为什么2条腿一开始还能够动，到医院就骨折了呢？对呀，他们搬的不好，而且还足跟出血。那难道他落地的时候是站着的吗？不可能吧？站着摔下来？不可能啊！怎么摔的？所以说这个，我发现这个刘老师现在定位非常准确，每次把这个关键的问题就说出来了。怎么问题？搬的不好。对，你看搬的过程中就给他弄散了。这个刚才我在下边说，我说有的人是久病成医，您这是经常做这个养生健康节目，可以做半仙吗？你想想，半仙儿听君一席话，胜读10年书。我每天听一席话，读多少书啊？每天听一个专家讲，我得读多少书？哎呦，那是对吧？对，我们是不用读书，我们是专门读那些读过很多书的人。对呀，听别把人读的书相当不容易。但是呢，我们只了解一些皮毛，说这是斑的原因。对，你说这个是为什么说？咱们还回过头来说，刚才这个以前我们讲过老王是吧？得关节炎，只有在工地干活肯定是小王了，小王了。掉下来以后呢，伤的最多的是3个地方，只要从楼上掉下来。是吧？不光是楼啊，高空是吧？一个是左后跟、脚跟，2个脚着地嘛，是吧？再有随之而来的就是这脊柱。你们看这模型，像做饭的那个羊蝎子，对，羊蝎子是吧？这是人体的一个脊柱，是吧？从颈椎到胸椎到腰椎，除了刚才的足跟可以骨折以外，另外呢就是在胸腰段，所以这上面说的第12胸椎。第1腰椎，因为胸椎就有12个阶段从上往下数，12个，从这儿腰椎5个阶段，在这个连接的地方，正好，这个曲度，所以这个地方是最容易骨折的地方，而这个人呢，就是这个地儿骨折了。但是骨折不要紧，我们从来不怕它骨折，骨折以后2个腿还能动，
是吧？腿还困，但是腿能动是靠哪儿支配的？是靠腰里边的神经脊髓是吧？这个来支配的。所以，但是刚才说的搬的不对，这个工友他没那个经验，一看这儿出血了，赶快往医院抬吧。他这一抬，俩人一个人抬着脚，另外一个人怎么样？抬着肩，对，这咔嚓骨折。对，所以抬的不对，这个骨折呀，就把后边脊髓应该给搁在板上抬。对，非常正确。放在板上，放在一个平板上边，抬的时候一定要平移。所以我觉得我们的很多的教育的缺失，比如说高危的地方，以后啊就应该有规定，施工的地方。必须要就是说这些工友们来工作，首先要跟他们进行一些简单的急救培训常识。所以说这个急救方面啊，不要把它都寄托在大夫、医疗、医生、护士这块儿。马路上走的人，每一个人都是在第一时间来抢救病人、救护病人，这个正确的方法非常重要。所以说我们这个是一个全民的问题。所以像这种情况啊，就是骨折了，骨折不要紧，最后导致了截瘫。一旦瘫痪了，是吧？一旦瘫痪了，说明脊髓受伤了。对，其实如果他们有这样的知识，没有担架，工地上木板多的是。对，平躺啊，如果很简单，有的腿也是，腿骨折了，胳膊骨折，你受伤了不要紧，旁边拿一木棍来给它弄在旁边，不让它动了，都可以，是吧？所以第一时间这种正确的处理非常重要。身体哪个部位最容易骨折呢？所以这个就是你们说说3根骨头。哪个部位最容易骨折？对，哪个部位出现骨折的这个几率是最多的？最硬的骨头就最容易折断。最硬的骨头，我见过的最多的是这儿，骨折的都有啊。胳膊是吧？很多人都会。胳膊太多了，好多部位。对，应该是髋骨骨折。哎呀，髋骨这儿，髋骨是老年人了。对啊，年轻人这儿你别摔跤，你首先是手撑啪嗒。对呀，还有我脚踝，我自己老伤脚踝。脚踝。所以说这个正确答案呢，应该是各位嘉宾也好，主持人也好，应该是把里边说的都差不多了。但是骨折这事儿呢，就是说其实是我们在生活当中都难免，但是无外乎有这么几种情况，就是首先你这个骨的质量不行，稍微一碰磕碰就容易骨折了。再一个就是极致的一些，当然车祸呀、塌方啊这些高能量损伤。其实，在生活当中最容易骨折，一般这么几个部位，一个是刚才我们刘老师说的什么，手腕，我们叫脑骨远端骨折，不小心一滑倒，手一撑地，对，尤其是老年人，是吧？脑骨远端的骨折。再有就是刚才说的哪儿？髋骨啊，老百姓讲的大胯骨轴。是吧？这个尤其是也同样是老年人，这个力量不要特别大，地板一滑，往那一坐，髋部骨折，是吧？髋部骨折。还有就是什么？这3个脊柱上的，脊柱上同样是有一个部位，就是刚才说的，在胸腰段，在这个地方，这容易骨折。摔怎么摔得到？这个我们这个在生活中见得少。对呀，我见的都是这儿嘛。见得到。这个什么动作有可能使这儿骨折？除了像刚才小王这种被扳坏，如果是大的外伤，我们刨去。为什么？外伤必然是少数。生活伤里边主要见于老年人，跟我们前2期做的那个骨质疏松是密切相关的。就是说他的骨骼不行了，所以老年的这种压缩性的骨折是非常多见，主要在哪儿？就是在胸腰段，也容易被人忽视。就咳嗽把自己给咳骨折了。对，就他们说的这儿。对，就是这儿。所以说，真正的骨折，说车撞了，说骨头断了，都容易理解。最容易忽视的地方是最害怕的，一不小心，咳嗽一声，是吧？打个喷嚏，得后背疼了。谁也没说咳嗽了一下后背疼就到医院去看一看。对，经常有这种情况，就是这儿骨折了。因为他骨折了，难道说不是那么厉害吗？他都不去医院，我以为骨折了肯定动不了。所以说老年人有一个这样的概念：第一，老年人对疼痛不是特别敏感。他的稍微疼一点，认为腰酸背疼正常的。再一个，他有个习惯，是吧？
自己本来生活不方便，有的时候不愿意麻烦孩子，不愿意去医院，所以把最佳的这个时间啊就漏掉了。所以我们经常给看到有好多这样的一个骨折呀，我们有点着急，就是什么意思？这么简单，现在社会发展，医学事业发展这么快，到医院拍个片不就完了，是吧？他没有看，最后遗留一个就是腰背痛。所以说，这个脊柱的骨折啊，是最容易被忽视的啊。哎，你说像上点年纪，我们买个背背佳穿着呢，就能这创意也同样很好。为什么呢？有帮助，是吧？我们只是注重了儿童发育期的形体，而忽略了老年人的形体美，是吧？所以他们戴上这个呀，对有好处，并且一旦有这种骨折，我们给病人同样做了一个背背佳。它这个背背佳不是像那些孩子们穿的特别柔软的，它里边往往带着一个钢板支撑的。哎，它戴上以后，完了它的原型是这样的，变成这样。哎，好像用那个好像挺舒服的。对，一旦疼的时候戴上它，它顿时感觉，但也不能腰杆能挺起来了，自己身上就没劲儿了。对，就肌肉就萎缩了。但是这个就是说不能常戴，人都怕一个重要的什么。有依赖了，自己就萎缩了，对，都是这样。所以这种呢，在急性期啊，疼痛，哎，可以戴，但是一旦好了以后，不要长期戴。长期戴，自己的腰背肌啊，这肌肉就萎缩了，对，就没劲儿了。肌肉一萎缩更麻烦了。这就是我们说的筋骨并重。人上半身最容易骨折的位置是胸椎和腰椎之间。如果有人该部位发生骨折，需要先将身体固定，不能匆忙地抬动手脚，否则会加重病情。其次，手腕、髋骨也是容易骨折的部位，平时要多注意预防。骨折的原因，除去外力因素，多半和老年人骨质疏松有关。在骨折急性期，需要用小夹板固定，而不是任其自由活动，否则很难痊愈。编辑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，即有机会获得由咽喉健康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一份。嗓子舒服是喝出来的，蔓延舒宁。健骨法，上天玉先生，上天玉先生是哪一位？上天玉先生现在人都不认识，这是我的导师。在50年代末，发明了一个治疗骨折传统的办法，小夹板治疗骨折，当时被誉为是医学的4大发明。就这个？对，这是上老爷子发明的。这古代没有吗？古代有，它有各种，但是把它规范化了、标准化了，是上先生。古代就弄个棍儿啊，弄个什么？弄个棍儿啊，弄个这个各种的树皮呀，是吧？他把这个各个部位的夹板啊，把它按照肢体的部位形状，是吧？来做这个外边的绑带多大的力量。更主要的是，这夹板固定是一种方法，提出来治疗骨伤疾病的一个原则，我们叫16字方针。16字诀，所以刚才我们说了半天，那叫什么？筋骨并重，谈骨论筋，说什么？就是不但重视骨骼，还得重视软组织，重视筋。什么时候动，什么时候静？动静结合，筋骨并重，内外兼治，医患合作。哎，这个动静结合啊，真是你说上先生那么早就提出来，到现在，其实有专家告诉我们，在我们中国很多地方还在说。你要是骨折了，必须躺床上静养，对，这是不对的。静养容易出问题，容易出问题。就是刚才我们讲这个脊柱骨折，对，是吧？说不做手术，回家躺着去吧，病人就傻傻的躺在那儿，一动不动，一怕动一动就怎么样了？就疼啊，就错位了，对，是吧？总是害怕，所以呢，对这样的，我们主张什么？就是动静结合。从一开始就让它动，这种动一定是按我们叫做有规矩的动，要限制它不利的活动，鼓励它有利的活动。那么最主要的就是后边我们要讲的怎么动，要教会大家，是吧？所以最近在门诊也是看到，我经常在谈，就是说普及这种知识，不能静静的躺在那儿，对，让病人在床上来练功，在床上练功，不是易筋经，是吧？但是练的同样的是腰背肌。背部的肌肉，这个肌肉是在人体是最长的，在这个脊柱啊，这个脊柱两侧
还都是瘦肉，哎，都是瘦肉，就是里筋，哎，就是瘦肉。所以老年人这方面他没有力量了，容易出现这骨折啊，容易出现骨折。通过练这个肌肉，通过练肌肉里边还有一层韧带，练这个就解决了他的问题。所以这里边体现了一个这几个字儿，动静结合。什么时候动，什么时候静？筋骨并重，既练治疗骨折，通过治筋，内外兼治，就是说解决里边的这个骨折的问题，通过自身锻炼，最后医患配合，也就是治这个病，不单纯是医生的事儿，你自己就要这么来做了，你得锻炼，按照大夫的要求去做，对，千万不要做什么有点骨折了。有人说我练了，我说怎么练了？我练仰卧起坐了，练反了。小燕飞，哎，小燕飞，小燕飞。所以我经常说这，总是点到这个关键的地方，就是小燕飞是一个重要的锻炼方法。那么在什么地方练？我考一考你们，在什么地方练？他都骨折了，不是在床上练吗？床什么样的床？比较硬一点的硬床，哎，一定要在硬板床上练。为什么不在软床上练？陷下去了嘛。那骨脊柱本来脊柱就是弯的，弯的，一躺在那儿怎么样？成这样了，是吧？本来老年人睡觉就应该睡硬点的床。对，所以说不单纯在硬床上练，还得要什么？垫个枕，拿一个枕头来。那我们来个床，借一个，来一模特是吧？我来。他一旦骨折，刚才说了是前面骨折，一定要把它让它起来。这下边涉及到一个垫枕。第一，这个枕头啊，注意高度啊，一开始垫薄一点，5公分。增加到10公分，最多不超过15公分，是吧？这个垫呢，一定要垫实，不能太软。像这种枕头，我们只能做演示。那这个呢？啊，这个也可以，但是比较软，还是软，还是软。一压怎么样？没了，是吧？一定要最好的就是我们北方的这种荞麦皮的枕头，那种骨糠的枕头，是吧？哎，你看这样啊，咱们把它叠起来。垫哪儿呢？垫在。那我可动不了。我们这让它动，让它把这个腰。起来，哎，赶快塞进去。哎，这个垫的地方一定要痛啊！垫在这个受伤的地方啊，垫在这儿，千万不要往下垫在屁股上，就会形成这儿往下挖下去了。就一定是腰那个受伤的那个地方是吧？很好受啊。哎，那他怎么做运动呢？一开始的运动呢，就是这样躺着，让它往上起，撑起来。撑起来。所谓讲的5点支撑。是吧？5点支撑是哪5个点呢？手脚、肘、头，然后起，往上起。OK，这骨折病人他能这么起得来呀？哎，能起来。哦，这个是能起来。不能起来，一开始对，不能起来，我们也鼓励他起。刚才看，刚才很疼，现在不疼了吧？对，不疼了，忘了台词了吧？这是第一个，这是第一个，5点支撑，再往后做的就有点困难。哎呦，3点支撑啊，3点就胳膊肘不要用力了，拿开啊，对，这样，这来起，自己起啊，哎，这样来起，一定要到最大高度。好多老年人啊，做这个动作的时候确实有困难。我们主张就是让他练5点就可以了，年轻的练到3点，要不然的话这个颈椎也受不了。对他练这个，所以呢，我给你们来个1点，光靠脑袋，千万别要做这个动作。这个动作马上给我前功尽弃，把前面干的那点活又回了，折回去了。实在练不了怎么着？让它翻过来，让它飞来，趴下。啊，可入戏了，刘老师。哎，所以说这个动作最起码都能练，是吧？这个动作不但治疗骨折，还能小燕飞锻炼形体，是吧？3、2、1，飞！这样飞起来，这个膝盖不能打弯，一定要伸直，消除背部的脂肪。哎，飞起来，看后背的肌肉，这在用力，是吧？这就样飞。如果是实在是练不起来，下肢不要动，光上边动，啊，上身动。或者是上身不要动，下身动，最后2头起，啊，最后2头起。所以呢，这个呢是我们讲的筋骨并重里边讲的很重要的一个，通过练的什么？练的肌肉，练的筋啊。这个好像还有拱桥式，刘老师就不行了吧？拱桥式锻炼。
你要行吗？你要考验一下，看看是不是体操啊？我觉得刘老师行。他练小时候练跳舞的时候不都是直接这样？对对对，这个动作，我活到40多年了，我从来没练过。所以我是觉得那拱桥算了吧，你还是他练不起来，练不起来。所以说练这个还是很费力。我练完以后就得去医院了，那就真的骨头有问题。对，所以说针对骨折的病人，有的时候我们鼓励他做这个。你这个本来骨折了，骨折之前什么都不行。骨折完了啥？医完病以后啥都会了。一做完骨折完了以后成体操运动员。对呀，对。所以说这是一个很好，即使平时呢没有骨折，我们自己也练一练。说站着能不能练？站着也能练。站着就这样吗？伸懒腰啊，伸懒腰的动作是吧？你看啊，站着，两个腿分开，与肩同宽，是吧？手往上起，嚯，这样，哎，比刚才你那动作漂亮多了。这挺难的，这个挺累的，挺累的。对于骨折的病人，这个地方有骨折的病人，比你这时候他自己会有体会。你让我动一动，比让我静静的躺在那儿不动舒服，要舒服多，舒服。哎，都说躺着好，你让他躺2天试试，不行，他很难受的。对，你要说教给他动，哎呀，我能动了，他非常高兴。而你要是老不动的话，他粘连了以后更麻烦。对，老不动，大家都知道，只要是骨折都伴有什么出血啊，在里边出血，在肌肉层出血，过2周以后就形成什么粘连了。所以你再动的时候，为什么有些人骨头长上了，我怎么还疼啊？就是肌肉之间、软组织一些粘连。那骨折的病人要动，那我是多久才开始动？我不可能今天刚刚骨折，刚打上绷带，我马上就动吧？那大夫会告诉你，看哪个部位，比如说手，比如说手腕子手腕子好了，我们这儿绑一夹板是吧？给它固定上了，或者打一个石膏固定上了，就手腕子这儿骨折嘛。对呀。有人认为千万不能动，一般我告诉他，第2天就开始动，哪儿动？一个手指头要攥拳，啊，要攥实，要伸开，要动是吧？第2个哪儿动？肩膀哦，胳膊动。哎，你把这个固定上，这儿就打个石膏固定了，咱接。都得运动，要动。经常好多人啊，这儿骨折了，打石膏，打夹板，结果不动，这儿长上了，骨头长上了，最后哟肩不行了，肩也长上了，动不了了。哎，所以这我们叫做是一种并发症。所以就说我们注重这个筋骨并重、动静结合啊，就是要限制那些不利的活动。比如说你想腕子，第2天你就想这样动，这样动，那是绝对不允许的，对，是吧？所以说你这个动啊是有讲究的，一定要在大夫的指导下，是吧？不能自己瞎动。哎，千万不能瞎动，瞎动像那种他们说了粘连了以后要动手是用刀给切开啊？哎，对，有小刀。现在经刀常也是刀，小针刀。对他们告诉我说，50就是肩周炎啊，实在不行就得动手术。哎，这个手术有几种，一种是微创的，在门诊我们就是进去个针，前面有个刃，经常我们说的小针刀，就是进去把里边粘连的地方松解一下就完了。还有一种关节镜，再往深了是吧？在镜下把里边要修整一下。所以现在做的这个手术啊，越来越微创，是吧？最光皮肤上面不留瘢痕。骨科专家尚天玉先生创立了一套科学有效的养骨原则，强调筋骨并重，也就是不光要养骨骼，同时还要重视软组织的柔韧和健康。很多人觉得伤筋动骨100天，骨折后一定要平躺静养。其实专家建议不要一味平躺，而是动静结合，鼓励有规律的活动。此外，平时还可以练习健骨操，比如3点支撑式、飞燕点水，保持骨骼强韧有力，减少骨折的几率。我们有一个网友16岁，这奇怪了，又是姓王的，在学校踢球不幸摔伤了，左脚踝撕脱性骨折。哎呦，撕脱性啊！不懂。今天去校医室拍片子，他们学校不错啊。校医室还能拍片子。对，医生建议去市医院做固定。受伤大概10来天了，我发现也能走路了呀，不过有些疼，可不可以不打石膏呢？10天的话还要固定的，他都不疼，他就有时候疼，他可以走了。
16岁，16岁。伤筋动骨先说斯托性，什么叫斯托性骨折？刚才念的时候就有点诧异，骨折的怎么种类这么多？斯托性骨折只要是一般都是什么？刚才我们说筋和骨，我们这期就要谈骨论筋嘛，是吧？就是筋呢附着在骨头上，这个容易理解。对。但是脚扭伤以后，这个筋把那个骨头上撕下一小片了，这就叫斯托性骨折。是把骨头撕下来了呢，还是把筋撕下？不，把骨头啊，筋把骨头撕下来。能把骨头撕下来？对，肯定前提是骨折。骨折一个类型叫斯托性骨折。斯托性骨折啊，在这个中学生啊非常多见。他就以为就是脚扭了，有的他这不错，还去拍个片子，发现了有斯托骨折。有的就是认为，这个筋不就刚才说韧带嘛，叫崴了一下，崴了一下，也不注意，所以一开始这种一定要固定，不固定以后现在没事，以后会遗留1年2年的这关节疼痛，就落下毛病。所以刚才说16岁的应该是在10天刚受伤，这个时候就应该固定。他10天他都没有弄，10天在以后就意义不大了。就固定也意义不大了。对。那怎么办呢？他可以带一个那什么，跟刚才的这个我们说的这个支具啊，带一个踝的护具。那是不是他的髌根就算烂？有可能以后会疼。这个网友既然也问到了崴脚，我也想问一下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崴脚达人，一年总得崴个那么2次，而且是左脚。因为每一次我可能是稍不注意，比如说我今天鞋跟穿高了一点。或者下个台阶我没注意，稍微崴了一下，当时是很疼，但是歇那么一会儿之后，我又觉得不疼了。我这种是要去医院看看，还是要做什么处理吗？我就知道有习惯性崴脚，就你崴了之后那个筋这咱讲的这里边其实包含两层意思。第一层意思就是总崴脚，就是习惯性崴脚，好像有点，就是说你的踝关节不稳了啊，韧带松弛了，就是这个筋啊没有保护这个关节的了，再加上你经常穿这个一根高跟鞋，偶尔是吧？偶尔稳定性更差，现在没穿，是吧？所以平时要锻炼什么？就是脚踝的周围的肌肉韧带。怎么锻炼？就这么那样，你刚才我从下面能看到你的脚丫子，在那这么来回晃，这是绝对不行的啊！不行，那只能越练越厉害。那怎么练啊？勾脚，就这样，就直勾直的，就别乱转，勾脚绷脚，就只能这样绷脚勾脚。再一个呢，就是说第二层意思就是当时疼得很厉害，对，甚至可能会有些肿，会肿。这个就是我们讲的中医讲的什么淤血。我最严重的时候在床上待了2天吧，要敷药了。中药有这方面很好的消肿止疼的药膏，我敷起来，外边敷上，有缠上绷带，可以带上这个护踝，这样固定一段。谢谢赵大夫，谢谢。好，我们给大家做点吃的。我们今儿给大家做蒸的，叫做糯米蒸排骨。糯米蒸排骨。对。所以糯米是看到了。糯米呢，先用水给它泡开啊，用凉水泡3个小时。3个小时。这是排骨，姜，这是五香粉啊，蚝油、胡椒、酱油、料酒、糖、盐。这个就是我们平时包粽子的那个叶。粽叶，粽子叶，超市里面买得到。对，我们这回呢是要每一个排骨包一个叶子。这样的。排骨粽子。对。你看，先把排骨，你把火打开一下。排骨，姜。姜个味儿。对，料酒，一点酱油。这个酱油呢，搁一点儿，它的咸味不够，所以要加一点点盐。五香粉，蚝油，蚝油要3勺。蚝油加了就特别香。来点胡椒粉啊，所有的调味料呢都要在这儿搁完。一点点糖。加糖。好，把它和起来。拌一拌。腌排骨。对，一般像这种腌个2-3分钟、30分钟就可以了。腌完以后，这是糯米，泡开了。泡开的糯米啊，很方便。咋办呢？你只要把排骨往它身上一搁，它就会粘很多。你看，
啊，穿成白衣裳。哎，就完全给它粘上。像我们平时做那个糯米丸子，里边有肉，肉丸子裹一层糯米蒸，叫做珍珠丸子。珍珠丸子，裹起来就是了，是吧？对，就是蒸，蒸完了以后打开就能吃。糯米一定要泡啊！再重申一遍，你要不泡的话，这糯米是粘不上去的。就算粘上去了，蒸熟了以后呢，它也不过芯儿。好，够了吧？就这么简单。这边水也烧开了，放进去蒸，蒸半个小时。好嘞。哇哦，好漂亮！哎，大家打开一个啊，看一看。哇，像糯米团似的。糯米团，哎，真漂亮。哎，这就是外形非常好。哎，这主食也有了。哎，肉也有了，味儿也有了。吃仨，饱了。对。糯米蒸排骨，原料：糯米、排骨、粽子叶。调料：姜、五香粉、蚝油、胡椒、酱油、料酒、糖、盐。做法：一、将排骨里放入姜、料酒、酱油、蚝油、五香粉、胡椒和糖一起拌匀，腌制一会儿。二、将排骨裹上糯米，放入粽子叶里，卷成卷。三、放到锅上蒸半个小时即可。导流贴士：一、糯米要事先用凉水泡开，有一定粘性，包裹排骨时才更容易裹得牢固。二、用粽子叶裹排骨可以去除排骨的油腻，让味道更清香。好，感谢张老师。我们也希望各位观众呢能够身体强健、筋骨强壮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再见。养生笔记：人体上半身最容易骨折的位置是身体第12胸椎到第1腰椎之间，其次是手腕、髋骨。除去外力原因，多半和老年人骨质疏松有关。很多人觉得伤筋动骨100天，骨折后一定要平躺静养。其实专家建议不要一味平躺，而是动静结合，鼓励有规律的活动。此外，平时还可以练习健骨操，保持骨骼强韧有力，减少骨折的几率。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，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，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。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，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。天天有惊喜，赶紧行动吧！